这就代公式而已。我老师会教各位2个方法，所以仔细听哈。考试的时候把题目看清楚，因为这个地方会有陷阱。OA 等于35，OB 等于03。这边 O 没有表示 ，O 都是代表哪里？原点，都是代表原点。所以实际上指的 A 点坐标就是35，B 点坐标是多少？03，2个坐标给你。然后 P 点在直线上面，直线 AB 上面。他告诉你，如果是在直线上面的话，那它就不一定是内分点，有可能是怎样？外分点。所以会有几种可能？2种可能。可是如果他说 P 是在 AB 的线段上面呢，那只有一种，就是怎样？就是内分点。你记住这个观念哈。然后 AP 比 BP 是2比3，所以我们来思考一下怎么去解。我如果直接带公式的写法啊，第一个我们先考虑 P 在 AB 线段上面。第一个 P 在 AB 线段上，好，然后画一个直线 ，A 点、P 点、B 点 ，AP 比 BP 2以上3，A 点坐标35，B 点坐标不知道，假设叫 SY，B 点坐标我们把它叫做03。好，直接把 S 坐标找出来 ，Y 坐标找出来，分母应该是多少？分母应该多少？2加3，3加2多少？5，分子交叉直接算哈，3乘以3，9，2乘以0就是0，所以是9/5。好 ，Y 坐标的分母也是5，一样交叉，35，15，15减掉6，还是多少？还是9，对不对？所以 S 等于5/9，Y 等于5/9，所以 P 点坐标就是9/5跟9/5，就找到第一个我要的答案。加，是2个相加吗2个相加。3×3 9啊，2加0啊，9啊，所以3×5 15，好，抱歉。应该是6加21，抱歉了。老师好，害怕我们课真的会上不完。好了，不过还是不能输，对不对？那表示各位有认真。第二个 ，P 在 AB 的直线上面，好，或者是 P 不在 AB 的线段上，不在 AB 线段上面就在外面嘛。那现在我就来考虑这3个点 ，P 会在哪边 ？P 如果在左边，那就是 AB，P 如果在右边就是 ABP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在哪一边 ，AP 跟 BP 谁比较长 ？BP 嘛，所以 P 点会距离 B 比较远，所以当然 P 会在这里，这是 A。这是 P， 这是 A， 这是 B。AP 2，BP 多少？3，所以这段多少？1。所以我知道 AP 比 AB 是2比几？2比1。好，那这时候谁是内分点 ？A 点。好，我是 A 点，所以我现在 A 点的坐标 ，B 点坐标一样用 SY 表示。A 点坐标现在是35，B 点坐标现在是03，所以3是谁的坐标？会等于2加1， 3交叉1乘以 x，2乘以0，所以这边你会发现你 S 会等于多少 ？S 等于9。再来 Y 坐标是5，会等于3/交叉1乘以 Y 是 Y，2乘以3，Y 加6，所以你的 Y 会等于多少？3×15，15减6多少？9，这个才是真正的9。所以接下来我可以得到我们的 P 点坐标，那就等于99。我是不是得到2个答案？对吧？好，不过刚刚老师你先不急着抄啊。刚刚老师有讲到说，这2个我们都是用公式去带，对不对？我可不可以把图形画出来以后，因为我们现在讲到向量嘛，如果你向量熟悉的话，你用向量来做会不会比较快？我们想想看，会不会？我现在的顺序如果是 PAB， 或者是第一个 APBP 的话，我这里可以这样写，我讲一题就好啊。并且第一个 P 如果在 AB 线段上面的话，
这里只是提供另外一个想法给你，你不一定要用公式算啊。好 ，P 在 AB 线段上面的话，我可以怎么写呢？因为 AP 以上 BP 会等于2以上3，所以就是告诉你 AP 的长度 ，AP 的向量以上BP 的向量会等于多少？2以上3，所以向量不能用比的哈，应该直接写它的长度来比。AP 的向量它是等于几倍的 BP 向量，或者是用 AB 向量来这样交换。来看一版这边，注意了啊 ，AP 比 BP 是2比3，那现在我要用 AP 跟 AB 来比 ，AP 的方向是这个 ，AB 的方向是这个，但是 AB 占了几等份？5个等份 ，AB 占了几等份？2等份，所以 AP 会等于几个 AB？ 2/5 AB。你用这个方式来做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把 AP 写进去，AP P 点减 A 点，所以是 S 减3 Y 减5会等于2/5。AB 向量 B 减 A， 0减3负3，然后3减5负2。所以这时候你一整理的话，你会发现 S 减3还有 Y 减5，它会等于我们把2/5乘进去，负的6/5，还有负的4/5。所以你可以得到 S 减3会等于负的6/5，得到 S 会等于多少？9，然后 Y 减5会等于负的4/5，所以你得到 Y 会等于5/多少？21，是不是跟我们要的答案是怎样一样的？好，所以这2个方法你都可以尝试看看。分离公式去记也可以，用向量来讲也可以，2个方法都可以做啊。那你把它补充一下。